哦，敲开我的脑袋，满天星光灿烂。我很喜欢《出戏》这首歌，这首歌曲配上制作人是 Lino， 一个我很关注的新一代音乐人，然后作词人叫黄子源啊，名字跟我差一个字，所以看起来很顺眼啊。最重要的事情是他的速度感了，听这首歌的感觉好像是半夜开在高速公路上面，没什么车，心无旁骛的专注的在那个黑夜的公路上，很喜欢。所以说，我觉得这一题太难了，因为我全部都喜欢。他专辑里面的，其实专辑第一首歌《出戏》，它里面有一句歌词是什么？就是所有的不快乐都可以用想象力登出，这一句话就是直接打中我。对，然后他这首歌的那个副歌呢，就是他在整张专辑里面，他就是唯一这一首的副歌的时候的假音，就是真的是唱得很好。对，但就是许光汉不管真音、假音、高音、低音、尾音、抖音、转音、鼻音、气音，还有什么音？你什么音我都喜欢。嗨，光汉 ，This is Linian。很开心这次可以参与《出戏》这首歌的配唱制作，然后在这个过程中发现光汉的声音啊，然后音准啊，什么都，其实都还蛮，就是超乎我想象，然后唱得很好。也希望大家会喜欢《出戏》这首歌，这首歌就是还蛮好听的，然后就是也摆在专辑第一首，所以希望大家点下去的时候可以感受到光汉的能量。许光汉，你就是一个歌手。要多唱歌哦！祝你一切顺利，然后希望我们之后可以一起去爬山，或者一起出去玩，就这样喽，拜拜！你什么时候要带我出去玩？什么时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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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